如果说聚光灯下的王一博是那颗夺目耀眼的恒星，那么在他身侧默默站立的小黑，就像是始终相随的星轨。在很多粉丝和路人的镜头里，只要有王一博出现的地方，不远不近3步之内，总能看到一个身材魁梧、肤色微黑、身穿黑色皮衣的男子。他眼神锐利如鹰，视线永远在人群中穿梭盘旋，双手随时准备应对突发状况。他就是小黑，王一博的贴身保镖，也是陪他走过风风雨雨的影子。但如果你以为他们之间只是单纯的雇佣与被雇佣关系，那就大错特错了。在私底下，褪去工作时的严肃与警惕，小黑和王一博更像是无话不谈的兄弟。王一博性格有些内敛，话少，但在小黑面前，他总是格外放松。两人常常一起聊摩托车的性能，聊滑板的新技巧，或者在深夜结束工作后，围在一张小桌前吃一碗热气腾腾的深夜食堂拉面。王一博会管小黑叫黑哥，而小黑看王一博的眼神，除了职业的警惕之外，更有一种长辈和兄长般的关切与疼爱。那一年，王一博有一个极其重要的商务签约日程，品牌方是顶级的国际大牌，现场媒体云集，活动规格极高。这种场合通常需要保镖团队打起12分精神，小黑作为主控保镖，本应全程跟进。然而，就在出发前一天晚上，小黑的手机急促地响了起来。电话是老家医院打来的，他的父母因为急性食物中毒加上基础病突发，被紧急送进了 ICU 抢救。挂断电话的那一刻，这个平日里天不怕地不怕，面对100人围堵都能镇定自若的硬汉，眼眶瞬间红了。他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强行压下心中的慌乱，找到正在准备明日服装的王一博，低声说了一句：一博，明天的行程我可能得请个假。王一博停下手上的动作，转过头来，看到小黑那双布满血丝和焦虑的眼睛，心里顿时明白了7、8分。黑哥，出什么事了？小黑咬了咬牙，声音有些哑：我爸妈疾病住院了，刚进 ICU， 我得赶回去。王一博没有任何犹豫，甚至没有多问一句细节。他也是个极度孝顺父母的人，他比任何人都懂得那种子欲养而亲不待的焦灼与牵挂。王一博走到小黑面前，伸出手重重地拍了拍小黑的肩膀，眼神坚定而温和。黑哥，明天的行程你不用跟了，机票我让助手现在就订，你今晚就飞回去。爸妈最重要，家里有任何需要帮忙的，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小黑愣住了，他知道明天的活动有多重要，现场的人潮有多混乱，如果没有熟悉行程的小黑带队，安保压力会翻倍。他有些迟疑，可是明天签约会现场人太多，我不放心你。王一博笑了笑，那笑容里带着无比的信任与担当。放心吧，现场还有其他安保兄弟，我能照顾好自己。你现在的任务是回老家，守护好叔叔阿姨。去吧，别耽误时间。说完，王一博伸出手，与小黑紧紧地握在一起，然后给了他一个结结实实的男人的拥抱。那一刻，小黑的心里涌过一股无声的热流，眼泪差点脱眶而出。他用力地回握了王一博的手，重重地点了下头。一博，谢谢。自己多小心，没有过多的豪言壮语，一个眼神，一个握手，尽是兄弟间最深沉的默契与懂得。小黑之所以叫小黑，
不仅是因为他的皮肤泛着健康的古铜黑，更因为他对自己衣着的偏爱。黑色皮衣与一把伞的温柔，无论是酷暑难耐的盛夏，还是寒风凛冽的严冬，只要随王一博出席正式活动，小黑永远是一身剪裁得体、棱角分明的黑色皮衣，配上一双利落的黑色作战靴。那身皮衣穿在他身上，线条硬朗，气场全开，举手投足间散发着一种冷峻而迷人的荷尔蒙。有人开玩笑说，小黑哥，夏天穿皮衣不热吗？小黑总是嘿嘿一笑，露出一口洁白的牙齿，习惯了，黑皮衣耐脏，而且利落。关键时刻，拉链一拉，挡风避雨，安全感足。说到避雨，就不得不提小黑标志性的护航绝活撑伞。众所周知，明星的行程中常常伴随着突发的人潮与恶劣的天气。有一次，王一博在一个古镇拍摄外景，刚准备离开时，天空突然下起了倾盆大雨，而周围早已聚集了成百上千名热情高涨的粉丝与路人。狭窄古朴的石板路上挤满了人，伞花朵朵，视线极其受阻。王一博戴着帽子，低头前行。小黑手持一把巨大的黑色长柄高尔夫伞，一步跨在王一博的前侧方。那雨下得极大，雨滴砸在伞面上噼啪作响。令人惊叹的是，在如此拥挤狭窄的道路上，小黑既要防范两侧可能冲过来的热情观众，又要时刻调整伞的角度，确保雨水不会湿了王一博的肩膀和衣服。小黑的脚步快而不乱，身体像一座不可动摇的小山，用宽阔的肩膀为王一博撑开了一条安全的通道。而他自己的大半个肩膀和后背早已被狂风暴雨淋得透湿。博哥，往左踩一步，注意脚下石板滑，后面的朋友别挤，注意安全，别踩到水坑。小黑一边沉稳地引导着王一博，一边用温和却充满力量的声音提醒周围的人群。雨水顺着小黑黝黑的脸颊滑落，但他那双敏锐的眼睛始终注视着四周。从活动现场到保姆车的短短200米，在小黑的护航下，王一博身上连一滴水珠都没有沾上。直到王一博安全坐进车里，小黑才收起大伞，抹了一把脸上的雨水，钻进副驾驶，转过头对王一博咧嘴一笑，博哥，毫发无损，顺利通关。王一博递过一块干净的毛巾，打趣道，黑哥，你这撑伞的技术，不去申请吉尼斯纪录可惜了。小黑接过毛巾擦着头，爽朗地大笑起来。别看小黑平时黑脸严厉，不苟言笑，但论其长相，小黑绝对算得上是保镖界的颜值担当。硬汉也有桃花运，他虽然比王一博大上几岁，岁月在他脸上留下了几分成熟与沧桑，但那种经年累月高强度训练塑造出的健硕身材，配合古铜色的皮肤，挺拔的鼻梁和深邃的眼窝，妥妥的就是当下最流行的硬汉狼系帅哥。不少随明星行程的站姐和粉丝，在拍王一博的同时，镜头也常常忍不住偷偷往小黑身上飘。哇，你们看一博身边那个保镖大哥，皮衣造型太帅了吧！小黑哥今天这发型绝了，侧颜好有成熟男人的魅力啊！虽然皮肤有点黑，但这叫阳刚之气。好想拥有同款男友安全感啊！甚至在社交平台上，还有粉丝专门为小黑建立了小话题，讨论小黑哥今天的穿搭和表情。小黑无意中得知后，私下里还不好意思地摸摸头，对王一博抱怨，一博啊，现在的年轻姑娘
怎么连我也拍？我这脸皮厚，被他们说的怪不好意思的。王一博则在一旁挑眉笑他，黑哥，说明你魅力大啊。要不我给你介绍个经纪公司，你也出道算了。小黑连忙摆手，别，我还是适合站在你旁边，让我面对镜头，我宁愿去跑10公里负重。话虽这么说，但小黑那亲和又不失幽默的性格，确实让他赢得了极好的人缘。温柔的守护与温情的遗憾，小黑虽然外表看起来像个不可撼动的铁金刚，但内心却极有分寸感，对粉丝也总是带着一份发自内心的体谅与友好。有一次，王一博在一个剧组拍摄完毕，准备返回酒店。那天因为消息泄露，酒店门口聚集了大量顶着烈日等待了几个小时的年轻女粉丝。看到王一博的车子开过来，人群顿时沸腾起来。王一博下车后，看到大家等了很久，便停下脚步，拿出准备好的签名字卡，准备给大家签名。女孩子们激动坏了，蜂拥而上。小黑见状，立刻与几名安保人员拉开安全距离，但他并没有像某些粗暴的保镖那样大声呵斥或推搡粉丝。小黑撑着伞，半蹲着身体，尽量不挡住大家看王一博的视线，嘴里用极其温和的声音一遍遍劝导着：妹子们，大家别挤，别撞到前面的围栏，咱们保持秩序，排好队，每个人都有机会啊，注意安全最重要。那声音亲切的就像隔壁家的大哥哥，瞬间抚平了现场焦躁激动的情绪。女孩子们听了小黑的话，真的自发排好了队。然而美好的时间总是短暂的，王一博签了10几张之后，随行助理急忙上前来提醒：一博，接下来的电视电话会议马上要开始了，导演还在等着，必须得走了。王一博有些抱歉地看着还没签到名的粉丝们，向大家深深鞠了一躬：对不起大家，今天时间真的不够了，我要去赶下一个工作，大家早点回家，注意安全。现场顿时落下一片惋惜的叹息声，有些远道而来的粉丝眼里甚至闪过了失落的泪花。小黑将这一切看在眼里，心里也十分不忍。他一边熟练地护着王一博往电梯方向走，一边转过身，对那些恋恋不舍的女孩子们露出了一个无比灿烂且治愈的笑容。小黑举起手，向大家挥了挥，用洪亮而富有感染力的声音喊道：妹子们，别难过，一博要赶着去工作呢，咱们得支持他是不是？这次没签上没关系，以后日子长着呢，还有很多机会，咱们下次见啊！回家路上都慢点，注意安全。小黑这一番情商极高又充满温度的话，瞬间打破了遗憾的氛围。粉丝们被小黑幽默真诚的态度逗笑了，纷纷回应：知道了小黑哥，小黑哥再见，一博再见，你们也辛苦啦。小黑微笑着再次挥手，随后转身，利落地挡在王一博身后，护送他进入电梯，门缓缓合上，将喧嚣与遗憾完美地隔绝在外。电梯里，王一博看着小黑，笑着说：黑哥，刚才多亏你安抚大家了，要不我这心里还真过意不去。小黑笑了笑，擦了擦额头上的汗，大家都不容易，热天等了那么久，咱们多给个好脸色，多说句暖心话，大家心里也就平衡了。做粉丝的都不容易，这就是小黑，严谨于外，温柔于内。关于感情的小悬念，随着小黑在粉丝圈里的名气越来越大，关于他的个人生活也成了大家茶余饭后津津乐道的话题。最让姑娘们关心的，
莫过于小黑哥到底结婚了吗？有女朋友吗？据可靠但未证实的江湖传说，小黑目前依然是个单身贵族，还没有建立属于自己的小家庭。每天的工作日程跟着王一博全国各地，甚至飞往世界各地，生活被充实的工作填满，似乎根本没有时间去谈一场甜甜的恋爱。这也给不少暗戳戳崇拜小黑的年轻姑娘们留下了无限的遐想空间。小黑哥还没结婚？天啊，那我岂不是还有机会？就喜欢这种有安全感又体贴的硬汉。请问在哪里可以领到同款小黑哥？当然，也有八卦的粉丝开玩笑说，要是小黑哥其实已经有女朋友了呢？这时候，有些性格火辣、爽朗的女粉丝就会在评论区打趣道：有女朋友又怎样？只要没结婚，凭小黑哥这魅力，大家各凭本事竞争嘛。打盆抢花，打否结花，挖墙脚也不是不行啊！哈哈，名花虽有主，我来松松土。开玩笑啦，不过小黑哥这么优秀，未来的嫂子一定会超级幸福。每当王一博的团队开玩笑把这些网络留言念给小黑听时，小黑那张黝黑的脸居然会泛起一丝罕见的新鲜红晕。他总是有些不好意思地搓搓手，傻笑着说：这群小姑娘真是太能开玩笑了，我就是一个搞安保的粗人，哪有大家说的那么好。王一博则常常在一旁打趣：黑哥，你可别小看自己，追你的人估计能从北京排到洛阳，要不咱们真给你征个婚。小黑连忙摇手：别，博哥，我现在最大的任务就是护你周全，至于我的终身大事嘛，顺其自然，缘分到了，自然就来了。最好的守护是并肩作战。时光飞逝，聚光灯下的舞台换了一场又一场，欢欢与掌声如潮水般涨了又落。而在那片繁华与喧嚣的背后，小黑依然穿着他那件标志性的黑色皮衣，手里拿着那把熟悉的大黑伞，眼神坚毅地守护在王一博身侧。他们不仅是工作上的默契搭档，更是经历了岁月洗礼，互相扶持的挚友兄弟。王一博懂小黑的责任与孝心，小黑懂王一博的坚持与不易。在这个浮躁纷繁的娱乐圈里，能有这样一份纯粹、坚定且充满温情的守护，或许就是对兄弟二字最好的诠释。未来的路还很长，风雨或许还会不期而至，但大家心里都知道，只要那个身穿黑色皮衣、笑容灿烂的硬汉还在，王一博的前行之路就永远有一把足够宽大的伞，遮风挡雨，一路坦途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，别忘了点赞、收藏，并顺手点个关注哦。点击小铃铛，开启最新通知。后续我还会为大家带来更多娱乐圈里那些真实、温暖又有趣的小故事。最后问大家一句，如果小黑哥真的单身，你准备好打盆抢花了吗？哈哈，咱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，拜拜。